唐诗三百首，过故人庄，孟浩然。故人具鸡黍，邀我至田家。绿树村边合，青山郭外斜。开轩面场圃，把酒话桑麻。待到重阳日，还来就菊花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老朋友准备了饭菜，邀请我到他家做客。绿树环抱着村庄，村外是平斜着的苍翠碧绿的小山。打开窗户，对面是打谷场和菜园。我们边喝酒边谈论今年的收成。等到重阳节的那一天，我们再来这里赏菊饮酒吧。再读一遍，过故人庄，孟浩然。故人具鸡黍，邀我至田家。绿树村边合，青山郭外斜。开轩面场圃，把酒话桑麻。待到重阳日，还来就菊花。